开心能够来到这边呢，就是和大家见面，有看到很多呢，就是很熟悉的面孔哦。现场的大哥大姐都来支持我们的荣华娱乐制作，谢谢大哥，谢谢，祝你身体健康。来送上这首《爱情恰恰》，也是呢我们的一位阿公，阿公你点唱的这首歌曲，好听不？好听，好嘞，这首《爱情恰恰》，接下来呢为大家送上这首是我们这位大哥点唱的，一到了就有点单来了哈，来这首《灌醉》送给大家，也先送给我们这位大哥，谢谢。有一段时间了，蛮久的时间没有唱一首歌曲，也是大哥点唱才想到要唱。来，这首《灌醉》送给大家，也希望大家会喜欢。好，送上这首《灌醉》呢，接下来大家送上这首是一首经典的、比较轻快一点的歌曲哈，是我们的林忆君小姐的歌曲。来，阿姨、老师，等一下哈。